到底什么是坚唱的参差，有人随口两句就让人唠了一辈子。林俊杰直接让歌曲升华，导致整首歌都要 VIP。大张伟接唱老薛的歌，赋予了整首歌另一种味道。只是一场意外，你要不要来？明知这是一场意外，你要不要来？刘昊然遇到王俊凯就像坐了过山车。夜空的帆，星星为甚啊？夜空的帆，星星为什么簇拥月亮？我看见夜空的帆，我看见夜空的帆。这确定不是玲花和她的伴舞吗？你看着大江大河，伸手不及多少年。你看着巍巍青山，浩然之气天地间。最高点，日本座，属于喜马拉雅巅。最东边，下大雪，大雪飘在漠河边。最西边，伊朗烟，风在喀什转个圈。最南边，碧海边，龙腾出海浪滔天。比假唱更可怕的是卡弹。不怕吹角追风，就再勇敢过河。不在这一嗓子多少带点个人情绪。被打搅是作为前后故意讨你温柔的吗？那些年错过他擦雨，那些年错过他爱心，好想拥抱你拥抱。讲太可怜了，才懂得相互拥抱到底是为了什么。因为我刚好遇见你，留下足迹才美丽。风吹花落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。王祖荣清唱到底有多好听，让张碧晨都听呆了。起秋来的茂盛，却遮住了黄昏。寒夜剩我一个人等清晨，数着一圈圈年轮，我认真将心事都封存，密密麻麻是我。